寻春秋，寻找历史的足迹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寻春秋。提起神秘的金字塔，世人立即能够想到古文明的发源地之一埃及。埃及的金字塔隐藏着众多不为人知的秘密，比如内部的法老尸体为何经历3000多年依旧能够不腐烂，如此高大的金字塔又是怎么拔地而起，种种谜团已经成为世界考古专家的热门研究话题之一。众所周知，金字塔只存在埃及，然而随着历史的发展，在考古专家的不断探索下，在我国的山东曲阜竟然也有一座极其神秘的金字塔墓葬。这座墓葬的主人竟然是传说中的皇帝之子少昊。我们作为炎黄子孙，想必对于我们的先祖皇帝和炎帝并不陌生，但是对这位皇帝之子却不甚了解。据当时的历史资料记载，少昊诞生时异象丛生，天空有5只凤凰，颜色各异，是按照5方的颜色红、黄、青、白、玄而生成的，飞落在少昊氏的院子里，史书又将它称作是凤鸟师。少昊以玄鸟及燕子作为本部的图腾，后在穷桑及大联盟首领位时，有凤鸟飞来大喜，于是改以凤鸟为族神。崇拜凤鸟图腾，少昊一生传奇无数，他在位时间竟然长达惊人的84年之久。少昊在位期间，他采取种种措施，让中华民族获得进一步的发展和繁荣。随着我国考古事业的发展，为了研究这位神秘的皇帝之子，1979年，全国各地的专家纷纷来到山东曲阜研究他的陵墓。只见这座金字塔陵墓有8.73米高，顶立也有12米，陵墓的宽度则达到了28.5米。考古专家随后对墓质结构进行仔细的勘测，他们惊人地发现它和埃及金字塔的构造非常接近，也是用石块堆积而成。最神奇的是石块之间没有一点缝隙，究竟是如何做到如此精密的呢？在少昊陵的四周也有很多小金字塔，让在场的考古专家更为困惑，他们对小金字塔里的埋葬物更加好奇。他们最终决定亲自动手开始挖掘少昊陵的这些陪葬墓，可是并没有得到他们想要的答案。随着我国考古事业的发展，少昊陵的种种谜团在不久的将来将会有新的进展和研究。好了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关注、评论、收藏、转发，我们也会更加努力提供优质历史短视频。